好，同学们，刚才前四道题呢，都是我们牛吃草的常规题。那么第五题开始呢，就是我们的变形题了。而且变形题今年考的比较多，希望同学们重视，好吧？来，我们看一下这道题目，说画展9点开门，但是早有人来排队入场了，很正常嘛，太受欢迎了，是吧？嗯。从第一个观众来到呢，就开始计时。如果每分钟来的观众一样多，如果开3个入口的话，那么9点9分啊就不再有人排队，说明9分钟是不是进完去了？对。好，如果开5个口的话，那么9点5分就没有人进去了，没有人排队了，说明5分钟就进完了吧？嗯。好，现在问的是第一个观众到达的时间。那么这道题呢是牛吃草变形题，我们前面说过了，牛吃草变形题其实啊，它用常规牛吃草的方法就能解出来。只不过有一个前提，那就是我们要跟牛吃草里面的量一一对应，到底什么是牛，什么是草呢？好，同学们，现在我们来想一下，在这道题里面是不是有那个入口的？嗯。在这里你想，那个入口其实就相当于我们的什么呢？牛吃草。相当于我们的牛，是不是？相当于我们的牛，牛在吃草，而不断来的人呢，相当于什么？草在长，是不是？很容易想象嘛，那口一开，那人是不是从里面进去？嗯，一进去那口腔那是牛呗，嗯，那人就相当是草呗，嗯，这牛不吃草吃人了，这家伙，这牛吃牛吃草问题啊，牛吃人了，一会儿是不是这个意思啊？嗯，好，在这里呢，我们还发现，刚开始的时候门还没有开吧，但是是不是就有人在那排着了？嗯，就相当于怎么样？原来有的人就相当于原来是什么？原有的草，是不是这意思？原有的。哎，那新来的人呢，是不是就是新长的草？嗯。哎，这非常好理解，而且题目说了，每分钟来的观众一样多，下面草怎么样？生长的速度是一样的，固定的是吗？对。那这就是我们找到那些一一对应的量。那么看我们的解题过程，在这里一定要注意的，全国同学请注意，杨秀群有话要说，注意了，那就是。我们牛吃草问题里面，第一步是不是假设一头牛一天吃1份的草？嗯，在这里我们应该假设什么呢？我们是应该假设牛一个牛一头牛一分钟吃1份草，而这里的牛是什么？入口，是不是？嗯，刚才我们说是入口，所以在这里呢，我们应该假设一个入场口1分钟怎么样？来人1份，来1份的人。是不是就吃1份的人，是这意思？嗯，就进1份的人，能理解这个意思吗？能，是吧？好，所以说看到我们这个字了吗？我们这牛吃草变形的关键是假设，而且是合理科学的假设。看到这几个字了吗？看到了吗？看见了。一定要注意哦，假设错了，后面可能影响你做题的哦。嗯，好了，下面我们看一下，在这里我们说了，第一种情况，3个口是相当于3头牛，是不是？是。那么9分钟就没有人排，是不是他消灭了这么多人？嗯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，如果5个口的话，是不是5分钟就没有？嗯。是不是？嗯。这里是不是相差这么多人？但是人来大家都是一样多人呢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时间不一样。因为这里是9分钟，这是5分钟，是不是多了4分钟？是。多了4分钟，那来是不是来的人也多了4分钟？嗯。所以说我们就能求出1分钟来多少人，就相当于草1分钟长多少，是不是能求出来？除以几呢？除以9点几？五。哎，9减5，是不是？嗯。那同学们，我们来算一下，3×9=27，减去5×5=25等于2，2除以4得几？0.5，是不是？是不是0.5份的人？嗯。这是0.5份，而不是0.5个人啊！谁敢说个的话，砸你！真正的半个人，这个太吓人了，对不对？0.5份啊，0.5份，这是1分钟来的，是不是？嗯。就相当于草在长，1分钟来这么多人。是吧？好，那么原来就排有多少人呢？就在开门之前就有多少人呢？我们可以根据这个来算，对不对？嗯。来，比如说3×9减去9分钟吧。嗯。9乘以多少？0.5。我们算是多少呢？22.5。哎，等于22.5。22.5。这是不是我们原来就有的？嗯。那原来有这么多人，我们知道1分钟是不是来0.5份人的？嗯。那原来开门之前，开门那一瞬间，我就有22.5份的人了，说明第一个人在那等了多少时间了呢？是不是用22.5怎么样？
除以零点五。哎，除以零点五，你一分钟来零点五的，我现在已经有22.5了，说明第一个来的时候是不是来了45分钟了？嗯。哎，来了45分钟。那从你告诉老师，他的门是什么时候开的？8:15。9点钟开的，是不是9点钟开的门？9点。是吧？9点开的门，我第一个人已经等了45分钟了。说明他是什么时候来的？8:15。对了，8:15，是不是9点钟往前推45分钟？嗯。所以答案是8:15啊，同学们，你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这就是非常简单的一道牛吃草问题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，好，解题过程。好，这里是原来有的人加9分钟来的人，下面呢是原有的加5分钟的，来去相差4分钟，就相差这么多份的人，一分钟来0.5分，原来有多少呢？我们算出来是22.5，所以说第一个人呢已经排了有45分钟。所以说他是在8:15他就到了，听懂了吗？听懂了。好，那么这就是牛吃草的变形题喽。那找准关系量就没有问题了。好，同学们休息一下。